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我们这节课要示范的内容，这是我们的第一张画。虽然苹果看上去是简单的，但是把苹果画准确却并不简单，这是我们需要付出很多努力才能拿到的一张结果。我们一起来看看它的作画过程。好，到这个步骤为止，我是在定点。那么刚才这个步骤就是把点连成线，而最后这个步骤就是把轮廓重新描摹一遍，修饰轮廓。这就是我们整个过程的3大步骤，也是使用网格法画画的3个基本逻辑：定点、连线、描线。那么在这几个过程中有哪些难点呢？对于我们的第一张画来说，这里每个过程中都有难点。不过不要担心，我接下来就把这个过程中的每一个难点掰开了、揉碎了，给你讲得清清楚楚，保准你可以画出来。先来讲第一个难点，定点。我们来看原图，这是实际上空白的纸，我们要打印出来，在这里画。那么怎么做呢？先找点嘛，可是先找哪些点啊？原图中有这么多内容。网格法的好处啊，其实就是把一个非常复杂的问题分解成了9个格子，对不对？那就是把复杂的问题变成了9个小问题，这是使用网格法的核心奥义，把复杂的问题简单化。所以我们就要简单一点，不要一次性看到全部的难题，一个格子一个格子来。所以这个时候你的眼睛要盯大了看，只看这一个格子的内容就好了。那么先从这个格子开始，只看这一个格子找哪些点呢？如果你有记得刚才的操作视频，那你应该发现了，我最开始定点是在这些位置定点的。这些点有什么特点？这些点它们都直接和网格线相交了。直接和网格线相交的这些点非常容易判断它的位置。我们以这个点为例，它在哪里呢？这时就要使用2分法了。来，我们来把这个格子一分为2。你看，蓝色的这个点基本上就在1/2的位置。那么下面这个蓝色的点在哪里呢？你把下面这个线段再一分为2，找到这个线段的1/2，是不是很容易找？那你再看它是不是1/2的1/2，这就找到了。这个就是2分法，在轮廓或者线段的表面不停的一分为2。我们再以左边这根红线为例，这是起点，这里是终点。我们来判断一下1/2，给你2秒钟的时间，你找得到在哪里吗？我相信绝大部分同学都还能够比较快的识别出来，可能大概是在这里，对不对？那1/3的位置呢？好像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其实我们人类对1/2、1/3的判断是非常敏感的，不过到了1/4、1/5、1/6就越来越难了。当然，有的人判断也会很准确啊，不过这个就是因人而异了，并不做强制要求。其实我们只要把2分法用好就足够了。理解了刚才这个逻辑，那你就知道了。其实我绘画的第一个步骤找点的话呢，首先找的是和网格相交的点，把这些相交的点先全部找到。它们是比较好找的，并不难。问题是当我大概的把画面中所有的相交的点找完以后，那我接下来找什么点呢？毕竟只有这些点并不能很好的把轮廓描摹出来，所以接下来要找的点就是转折点。不知道有没有同学和我一样，能够明显的感觉出来，这个地方是有剧烈转折的。那我一般会叫这里转折点，有时候也叫它拐点，就像一个弯道突然拐弯了一样。无论它叫什么名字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些转折点怎么确定。其实转折点因人而异。第一个比较粗暴直白的方法，就是在它里面找一个内切几何形。比如说我在上面这个苹果里面找一个内切的4边形，那么这4个顶点肯定就是一个转折点了。它们所对应的轮廓上的位置就是转折点。不过问题又来了，凭什么是它们？其实这个没有标准答案。如果你愿意纠结的话，里面可以画出无数个4边形，这些地方都有可能成为转折点。所以转折点没有标准答案。理论上你的转折点取的越多，最后连线的时候你越清楚是怎样的。
但是取那么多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，它没有锻炼我们概括和提炼的能力。概括和提炼能力是绘画中很重要的一个能力，所以我推荐大家在一个图形里面找转折点，不要超过4个，收敛一点，5、6个就已经到极限了。如果你找到了7、8个的话，那就太累了。刚才这么往少了找有什么依据呢？没有什么依据，它纯粹只是从锻炼你概括的能力角度上来说的。所以就以这些苹果而言，我们已经找到了前面的一些相交的点了。你看这些就是相交的点，那我们只要再补那么2、3个点，比如说我在这里再补一个点，这里再补一个点，这里再补一个点，如果再去连线的话，是不是已经很方便了？就再多的话就有点累赘了。所以我推荐大家找4个以内的转折点比较好。所以说一定要说转折点寻找的标准是什么？凡是能够增加你信心，让你更有把握画出来的位置，你就在那里定一个点。如果你感觉你没有把握画出来，那你可能就需要多增加点。什么时候你信心感觉足了，那个点就可以收手了。不知道这么说大家能不能理解找转折点的核心逻辑？它其实就是为了帮助你把线条有勇气的、肯定的画出来。好的，以上就是第一个难点。现在我们再回过头来看这个地方的操作，你应该似乎就能看懂了。我其实就是把这些转折点都找了一遍。找到了转折点以后，开始要连线了呀。这个弧线怎么连接出来呢？这就要我实际示范一些小操作了。现在我们来到第2个难点，怎么去连接弧线？我现在在上面画几个点。假设这是一个轮廓，我们想象一下这里有一个苹果的形状。那么从这里到这里怎么连接呢？如果这是一段弧线的话，来，先画中间这个地方的弧线，轻微的画一画。大家仔细看，我的线条是粗糙的，你不需要紧张啊，手腕要放松，不要拘谨。这种拿笔的姿势不是我们写字的这种非常用力的姿势。你看，写字的时候这里很用力的，但是画画的时候你要软下来，只是轻轻的拿着它。我们刚开始画的这个线条是一个草稿。草稿就是你随便怎么画都行的，放轻松。所以你看我画粗糙一些，比如说我弧线画不了没关系，你就像我现在这样子，先在这里找一条弧线，然后再在这里找一条线，再在这里找一条线， OK， 然后你再把它们连接起来。画的粗也没关系，对不对？这是很多小白刚开始的时候都会出现的状态。如果你觉得他画的太粗了，很简单呀，我们有橡皮擦，我们可以用橡皮擦再把它擦浅一些，把你认为更正确的线条再留下就好了。总之就是不要害怕，大胆的放心的画。通过这种方式我们就能把弧线给连接出来了，它是一点一点接的。核心要义就是3段连弧，先在中间这一段画弧线，然后在2端画条小弧线，最后再把它们相接起来。通过这个方式，你可以把这个苹果上任意一段弧线都连接起来。这就是这个操作了，很简单，对不对？试一下。如果你发现你画的线条不像我这个样子比较连贯，而是比较歪歪扭扭的，那这也很正常。这是因为你还在习惯用写字的这个状态去画线条啊，所以是拿着这个笔很端正的一点一点去连的。画画这个事情就是你越用力越适得其反，你越在意越紧张，越紧张线条就越难受。所以你不要在乎它，对不对？放轻松，放轻松以后注意拿笔姿势，拿远一点点，不要拿这么近，拿远一点的控制能力会稍微的变轻变弱，但是好处是你可以画的轻一些，更浅，方便修改。然后画的时候呢，不要想象自己是在描，要想象自己像弓箭一样在甩在射啊，所以就这样子，你看甩过去甩过去，甩手试一下。这样的话呢，你的线条就更容易流畅。你要相信自己是无敌的，不要害怕。当你相信自己是无敌的时候，你的线条就有一种充满魅力的自信感了。而这种相互叠加的线条，在《素描的诀窍》这本书里面叫做叠线。
叠线是很有美感的，它拥有草稿的魅力。所以大家不要害怕画错，也不要害怕画粗，也不要害怕画多，充满自信的甩线条就好。这就是这个操作的要点。理解了刚才这个操作要点，你现在再回过头来看我连线的过程，你就会发现我用的就是刚才那种操作，不过我画的更轻柔更慢。你看这里也有很多线条是飞出去了的，但是没关系，就保持这样轻松的状态，把整个轮廓连完就好了。但这里也会出现一个问题啊，有同学应该发现了，他发现自己这样连弧线的时候，或者这样连弧线的时候比较顺手，但是如果是画这一边的呢，突然就歪了，很难了。这个非常正常，你没有很多年的练习的情况下，是很难在这个方向上画得很顺手的，这是反人性的。所以你不用像我视频里一定一动不动，你可以转动纸张，如果你画到了另外一边你不顺手的地方，你就把它转到你顺手的角度为止，然后再去画。很多画家都这么干的，不要不好意思。通过这个方式，你就能够以自己最顺手的姿势把所有的线条都连完了。当你慢慢的努力了连完这上面所有的轮廓以后，我们就来到了画面中最后一个步骤了。没错，那就是描线。描线怎么描呢？其实这个步骤是很简单的，我来示范一下操作技巧。这是我们的草稿线，描线就像我们小时候练书法字帖一样，在上面蒙了一个透明的纸去描。当你底下有底稿的时候，这就很像那个体验。我们现在怎么画呢？你的第一笔要肯定一些，所以你可以看我拿笔的姿势，不像一开始画草稿一样啊。我现在拿近了，这样你的手更稳，就像你写字一样，画这么长就可以了。这是第一笔是肯定的，然后一点一点的接，怎么接呢？从这个地方的1/3或者1/2处开始起手，往上面推啊，你看推到这一步，再过来推。如果你从前面这一步起手的时候，注意不要太用力，那这样的话会有明显的断层。所以这个接的过程中比较适合的力道是什么呢？我画一个比较夸张的啊，你可以看我慢慢的力道的变化，轻一点，然后重一点，轻一点。当你要接的时候，从这个地方开始轻轻的起手，也是这样的力道变化，轻重轻，然后你看轻一点，重一点，这样轻的部分和轻的部分叠加，它就跟前面重的颜色差不多了。所以要用这样的力道一点一点来衔接。通过这种方式衔接，你可以完美的描出你想要的弧线。懂了吗？就是这么一个操作技巧，但是注意不要太慢。如果你不确定的话呢，你可以先在草稿纸上练一下，自己试着看一看能不能通过这种方式画一道弧线出来。当你感觉手感比较顺了，你再正式在你画好的草稿上去描线，这样不会让自己有强烈的挫败感。好的，这就是描线的操作技巧。了解了这个操作技巧，你就会发现后面的话都好说。有错误的地方没有关系，擦一擦重新画一下就好了。画画嘛，画错了就是一张纸而已，大胆的画。好的，这就是本节课所有的操作难点。虽然我讲的比较流畅，但等到大家实际去操作的时候，还是会有很多卡点的。你会发现自己的思路可能没有那么清晰，操作的过程中可能没有那么顺手。那我前面讲的每个操作，你都可以先提前在草稿纸上练一练。你可以先练练找点，练一练描草稿。当你把这些操作先手感上熟练了以后，再去画正式稿的时候，心里就没那么大的压力。同时，完整的示范过程，如果你去看的话，你会发现10分钟左右。但是根据我多年的教学经验，这3个苹果并不简单，同学们要把它画好，还是要付出一番努力的。如果你花了1到2个小时时间，这完全属于我过去教学经验中的正常时间。感谢你们的收看，接下来就靠你们的努力，继续加油去练习了。我们下一节课再见。